日前，徐璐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秋季私服美照，照片中她身穿白色卫衣，搭配牛仔裤，清爽靓丽显气质，减龄养眼，少女感十足。徐璐这一次选择了一款简单的白色卫衣作为搭配，能够让整个人看起来帅气又洒脱，而且穿在身上不仅遮肉效果好，也能让整个人看起来很有青春的少女感。宽松的版型穿起来很休闲舒适，给人带来一股慵懒休闲的味道。翻领的设计形成小 V 领，整体设计非常大方简洁，看起来随性，有点舒雅的感觉。下身搭配牛仔阔腿裤，阔腿的款式对于腿部线条也有一定的修饰作用，显得双腿更加笔直修长。搭配上这个略显慵懒的发型，使它看上去格外青春靓丽，散发着满屏的洋气感，青春少女感十足。徐璐不仅身材好，衣品也在线，在她的身上穿出与众不同的魅力，这驾驭能力一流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